一个也别想跑！哎呀，他在里面打架了。这家伙那么不，单光越亮，螃蟹越多，在水面上浮的是白色的，好大个。他看到我来了，哎，这螃蟹这么容易就捞到，吃了不知道会不会影响智商啊？过来，大尾鱼，哇，你捕到我一条。哇，这个要是拿来一口焖，很好吃，直接白灼。灯光一照，把它全部上水面。2个、3个，轻轻松松实现螃蟹自由啊！捞螃蟹一定要眼疾手快，在这里把船开来这边一点。哎，上货，这个大哦，这个起码有半斤。大一个哇，哎，你看像这种大的，他老是打架把钱给夹掉的，试试看，这么大的梭子蟹，满口都是黄啊！你趁这螃蟹现在活的，给它绑起来放里面养就不严重啊，死了的话价格跟活的不一样的，差2倍。捞到了！哎呦，好要跑嘞，跑嘞，跑不了。晚上用灯光照着它，在水面上白色的就是螃蟹来的，2个。哎呦，这条鱼，喂，哎呀，又来了！哇，现在螃蟹多。那来了2个，3个。哦，那你又来。一个也别想跑！哎呀，他在里面打架了。这家伙那么不听话嘞！哇，2个成群结队的螃蟹，开！我先捞这个先，捞它，捞这个啊，捞到了，还有一个呢，捞到2个。哎呦，捞到了2个，放在那边。有双飞呀，一下子，又来一个了，捞它，哎，捞到了，就是这么简单。一下子这么多了，你看，2个，先捞这边这个，不要急，我靠近啊，捞到了，这里还有一个，这里，2个，一下子2个，发财了，哎呦，一下子满满一桶。今天收获这么多。来了，不拿仔啲嘢都做嘅，我哋夾，來不得啦，有啦，你上岸的海鮮馬上搶上來。多了，哎呀，這打飛咗啫，拿給我哋。卖完了没有了，收回去了。